记者蔡梦上竹县报道，新竹县60名偏乡学童今天在园东国小提前欢庆耶诞，他们在救国团竹东团委会的安排下，先学习如何用电脑制作电子耶诞贺卡，然后卷起袖子 DIY 窑烤披萨，提前度过一个充实又美味的耶诞假期。要多加凤梨才会好吃，起司多一点才有味道。这些平时很少吃披萨的孩子，一听可以自己做披萨来吃，个个发挥创意大显身手加料。等到烤好的披萨香喷喷出炉，他们更是大快朵颐，开心品尝自己创作的美食。赞助这项活动的竹东镇民代表会副主席郑朝日说，偏乡的孩子在资讯教育资源的取得较为弱势，利用这个假期安排他们上堂跟节庆时事结合的电脑应用课程，然后一起做披萨来吃，让孩子们不但学到了东西，也过了个热闹快乐的耶诞节。救国团竹东团委会会长林浩哲说，这些偏乡小朋友不论在电子耶诞贺卡设计和披萨料理菜色方面都有独特的想法和创意，做出来的成品也都很不错，可见只要给他们舞台，他们也会有不错的表现。